赛罗爸爸，我要把你变成小鸟。我要把迪迦爸爸变成小鸟。我要把贝老爹变成小鸟。你们还想狡辩？视频里面拍得清清楚楚，赶快交代为什么要把你们的爸爸变成小鸟，不然就要把你们送去光之国监狱关2万年。雷欧爷爷，我爸爸总是对我乱发脾气，我讨厌他。不信你看呀，爸爸，我肚子饿了，你给我拿一些零食过来。好的，我给你拿一些汉堡。爸爸，你给我拿一些果汁过来，我渴了。好的，橙汁可以吗？爸爸，给我把空调打开。好的。爸爸，我手机快没电了，去把我的充电器拿过来。小赛罗，你没长手吗？什么东西都让我帮你拿，你不知道自己的事情要自己做吗？哼，不就是让你拿的东西吗？我是因为玩手机没时间，你居然乱发脾气，我要给你大大的0分。我的爸爸更坏，天天要求我写作业，我一点都不喜欢他。这个游戏真是太好玩了，我马上就要通关了。小迪迦，别玩游戏了，你都玩了1个多小时了，快回屋写作业去。爸爸，你可真烦，我的作业已经写完了呀。我刚才检查你的作业，全都做错了，赶紧重新做一遍去。哼，你整天就知道让我写作业，玩一会游戏都不行，我都快成了学习机器了。赶紧去写作业，不然我就把游戏机给你没收了。我不写，我就要玩就要玩。哎呀，你们的爸爸还算好的，我的爸爸更差劲，不管我要什么东西都不给我买，根本就不是一个好爸爸。爸爸，你看那个小熊玩具真可爱呀，你能给我买吗？贝小黑，家里已经有很多的小熊玩具了，咱不买了。不买小熊玩具也可以，我要这个风车，快点给我买。你的玩具多的家里都放不下了，不准买了，赶快给我回家。雷欧爷爷，我爸爸是不是很小气？难怪大家都不喜欢他呢。造孽！我的天哪，你们就是因为这些原因就把自己的爸爸变成了小鸟了吗？才不是呢，我们的爸爸说看到我们就烦，很想变成小鸟飞走了，所以我们就把他们变成了小鸟。原来是这样，不过你们3个确实做的不对，明明自己做错了事情，还说自己的爸爸不好，这次就处罚你们关禁闭3天吧。冤枉啊！快把我们放出去，我们没有做错任何事情。屏幕前的小朋友们都非常懂事，你们可以问下他们，你们到底有没有做错？咦，刚才有一道光闪过，好像是妈妈。小乔乔，你看到了吗？我也感觉像妈妈，不过她好像没有看到我们。奇怪，妈妈这是怎么了？小乔乔，我们赶紧跟上去看看。快看，妈妈停下来了。格力乔变得十分诡异，他的身体不断的扭曲，突然格力乔又在原地开始不停地转圈，好像是在做某种神秘的召唤仪式一样。在格力乔跑了9972圈以后，他的面前突然出现了一个台子，只见台子缓慢升起，台子上居然还有一个长着尾巴的格力乔。格力乔，你今天迟到了，你忘记本王的规矩了吗？如果你下次再敢迟到，我就把你给黑化了，哈哈哈哈哈！对不起，女王大人，我下次不敢了。你还磨蹭什么？赶紧把收集到的能量传给本王。遵命，女王，我马上将光明能量传给您。哥哥，妈妈被那个大魔头给控制了，我们该怎么办呀？小乔乔，别怕，我去拖住大魔头，你赶快回去找爸爸过来帮忙。魔头，赶快放了我妈妈！哼，格力乔，为什么你的儿子会跟过来？你想背叛本王吗？女王，您不要生气，我这就把小赛罗赶走。小赛罗，听妈妈的话，你赶快离开。妈妈，你不要怕他，小乔乔已经去找赛罗爸爸了。可恶！居然敢伤害我儿子，看招！没想到又送上门来一个，哈哈哈哈！魔头，你别嚣张，看我怎么收拾你！就你这点本事，还敢来救人，真是自不量力！小赛罗，赛罗哥哥，你们醒醒啊！魔头，你居然伤害我的亲人，今天我就算拼死，也要除掉你这个祸害！宇宙万物，请赐予我光的力量吧！随着光明能量注入，格力乔力量暴增，随即便和魔头展开了对决。格力乔战胜了魔头，并救活了赛罗和小赛罗。最后，他们决定将魔头交给奥王处理。师傅，我好像要生孩子了，你快救救我！我也没办法救你，我感觉我也快要生了。雷欧前辈，你怎么样了？
我的肚子里也有东西在踢我，我疼得快受不了了。爸爸、泽塔哥哥、雷欧爷爷，你们怎么了？为什么都躺在地上？小赛罗，我们3个好像要生孩子了，你赶紧找人救救我们。什么？你们要生孩子了？这真是太好了！小赛罗，别闹了，我们肚子很痛，你赶快叫希卡利前辈过来看看。好的，爸爸，我现在就去给希卡利前辈打电话。希卡利接到小赛罗的电话，觉得非常不可思议，急忙赶了过来。小赛罗，他们是不是吃坏了肚子了？男人怎么可能生孩子呢？希卡利，赶紧给我们看看，我们真的快要生了。你们别着急，我这就给你们检查。你们3个的确怀孕了，不过你们怀的是小怪兽，哈哈哈哈！啊，不会吧？希卡利，我要是生下小怪兽，那我的老脸都要丢光了。你快想办法救救我们吧！相传齐天大圣曾帮助他师傅解决过类似问题，或许他有办法治疗你们。小赛罗终于来到了齐天大圣的家里。你是谁？找俺老孙有什么事？大圣，我爸爸他们要生宝宝了，听说你有办法治疗，所以才来找您。治疗他们也可以，解药在一个叫贝利亚的家伙那里。大圣，这是怎么回事？你看，我要把子母河水都倒入河里，只要奥特曼喝了就会生小怪兽。想要解药就得臣服于我，很快我就能统治光之国了。哈哈哈哈！原来是贝利亚搞的鬼，我这就去找他算账。等一下，带上这根猴毛，他会帮你降服贝利亚。谢谢大圣。大家一起给小赛罗加油吧，希望他能顺利地抓回贝利亚。好你个贝老黑，居然在河水里下毒，赶快把解药给我交出来。小赛罗，你这个小屁孩，赶快给我滚开，不然别怪我以大欺小。哼，看招！小赛罗将猴毛丢出，贝利亚变成了一只小猪。驾！小赛罗少爷饶命啊！求求你把我变回来吧！想要变回来也可以，只要你把子母河水的解药交出来。最终小赛罗成功化解了这场危机，赛罗他们终于恢复成了原来的样子。小赛罗，你什么时候能把我变回来呀？谁知道你有没有做其他的坏事？我还要对你观察一段时间才行。不要啊！小赛罗，快开门！爸爸打怪兽回来了，我给你们带了你们最喜欢吃的怪兽尾巴。太好了，赛罗爸爸回来了。爸爸，你等一下，我这就给你开门。别过去，小乔弟弟。赛罗爸爸刚出去一会，不可能这么快回来的。而且刚才狗狗叫得非常凶，这个赛罗爸爸肯定是假的。小赛罗，听到了没有？快点给爸爸开下门！你才不是我们的爸爸呢，你肯定是假的。我真的是你们的赛罗爸爸。那好吧，我给你出一道题目，如果你能通过我的测试，就是真的。没想到小赛罗警惕性这么高，不过这样也休想难倒本大王，哈哈哈！没问题的，小赛罗，如果测试通不过，我就当没你这个儿子。那你唱一首《孤勇者》吧，赛罗爸爸最喜欢唱这首歌了。哎呀，小赛罗，爸爸今天不能给你唱了。刚才奥特老王发消息说有怪兽出现，爸爸要去打怪兽了。爸爸把怪兽尾巴放到门口了，你和小乔乔一会拿进去吃，我就先走了，拜拜。哥哥，我们把怪兽尾巴拿进来吧，在外面放时间久了就不好吃了。不行，这肯定是怪兽的陷阱，我们还是先回去写作业吧。我看你们能坚持多久，哈哈哈哈。2 hours later， 刚才那个赛罗爸爸肯定走了，还我还是把怪兽尾巴拿进来吧。没想到小乔乔一打开门就被那个假赛罗给抓住了。救命啊！哥哥快点救救我！小赛罗听到了小乔乔的求救声，立刻冲了出去。不出意外，他也被假赛罗给抓住了。哈哈哈！你们终于都上当了，我要把你们带回怪兽王国，帮我的小弟们去洗臭袜子。好你个可恶的贝老黑，居然趁我不在家来我家捣乱！哼，赛兔子我们人多，我可不怕你。兄弟们把赛罗也一块给我带走。是吗？你看看我还把谁给带来了？哎呀呀，神秘四奥几位大哥都来了呀！因为这点小事惊动你们，真是太不好意思了。我只是和小赛罗他们开个玩笑而已，闹着玩的。我还有事就先走了。走什么走啊？不用着急，来都来了，帮我做点家务再走。哈哈哈！贝利亚只好留在了赛罗的家里，帮赛罗刷起了盘子，也不知道他几点能刷完。看样子他今天又要加班了。小赛罗、小乔乔，还有屏幕前的小朋友们一定要记住了，自己在家的时候千万不能给陌生人开门啊！哎呀，肚子好痛啊，怎么感觉像要生宝宝了？赛罗师傅你在哪里啊？
快点过来救救我啊！泽塔，你先忍一忍，男人怎么可能会生孩子呢？我这就带你去格力桥师娘的医院看一下。乔妹妹，泽塔说自己要生宝宝了，你快帮他看一下，他到底是怎么了？别着急，赛罗哥哥，我先给泽塔把脉，看下具体的情况。赛罗哥哥，泽塔的脉搏很奇怪，我感觉她既像怀孕又不像怀孕，我从医多年从来没遇到过这种情况。格力桥师娘，你一定帮帮我呀！我如果生下宝宝，大家肯定会嘲笑我的。泽塔，你师娘也没有办法，要不你就把宝宝生下来吧，这样你就后继有人了。赛罗师傅都什么时候了，你就别开我的玩笑了。泽塔，你最近有没有吃什么不干净的东西？没有啊，师娘，我就是昨天采过一些野果，但是我洗得很干净才吃的。赛罗哥哥，你赶快去调查下野果的情况，我怀疑泽塔的症状和野果有关。原来事情是这样的，贝利亚在自己的地里种了一种叫淘气果的水果，累死本大王了，终于把淘气果种好了。就在贝利亚种完淘气果离开没多久，泽塔就到了这里。咦，这是什么？正好要吃午饭了，不如摘一点回家尝尝。泽塔也没有考虑太多，拿到家里就把淘气果给吃了，结果第二天就出现了肚子疼的症状。这个可恶的贝老黑，居然种这种害人的水果，看我怎么教训你！贝利亚，快点给我滚出来！赛兔子，你怎么来了？快来我的家里坐一会儿。贝老黑，你少给我来这一套！你自己做了什么坏事不清楚吗？冤枉啊，赛兔子！我现在一直在专心管理农场，已经很久没有出去干坏事了。泽塔昨天吃了你的水果，今天居然要生孩子了，你种的都是些什么？哈哈哈！泽塔这个半吊子，居然吃了淘气果！你还敢笑？快点把解药交出来！泽塔肯定是吃了没有成熟的淘气果，淘气果必须熟了才能吃，不然就会有生孩子的感觉，肚子会疼上3天3夜。原来是这样，那只能委屈泽塔了。小朋友们，记住一定不要乱吃不认识的食物，不然可能会像泽塔哥哥一样肚子疼的。贝叔叔，你带大黄蜂快点离开，再耗下去，我们谁都走不了。我答应过迪迦要保护好你，要走也是你和大黄蜂走。还想跑，简直是痴人说梦！哈哈哈哈！托雷基亚吸收了大黄蜂的能量以后，变得十分强大。贝利亚和小迪迦联手也不是他的对手，瞬间就被打倒在了地上。拖拉机老弟，求你，不对，是托雷基亚大哥，求你放了我们吧，我们保证不再给你捣乱了。而且大黄蜂的能量已经被你吸光了，你留着它除了多吃饭，也没有什么其他的用途。贝老黑，你休想用这些花言巧语蒙蔽我，我才不会上你的当。托雷基亚将3个人带回了基地，将贝利亚和大黄蜂关了起来，并开始吸收小迪迦体内的赛博坦能量。这样下去，小迪迦肯定会受伤，我得想办法帮一下他。喂，那个叫拖拉机的奥特曼，你这样吸收别人的能量，既费时又费力。只要你答应放了我就告诉你一个好方法，让你拥有无穷无尽的能量。汽车人，你休想骗我，我可不像贝老黑那么笨。拖拉机聊天就好好的聊，当着我的面说我笨，真是太不尊重我了。等我出去了，肯定不会放过你。在我们赛博坦星球，有一种叫能量块的食物，是我们能量的主要来源。只要吃掉能量块，就会拥有强大的能量。我在来光之国的时候，携带了许多的能量块。只要你答应放我就告诉你这些能量块在什么方。大黄蜂兄弟，不是我说你，有这么好的东西你也不告诉我。我要是拥有了强大的能量，咱们不就不用挨揍了吗？贝老黑，你废话真多。汽车人，快把能量块的位置告诉我，不然我就送他上路。大黄蜂兄弟，你就是告诉他了，他也不会放了我们。说还是不说？大黄蜂兄弟，你还是告诉他吧，不然我的小命可就不保了。你最好说的都是真话，不然我会让你们后悔的。小迪迦贝利亚，你必须想办法逃走，一会托雷基亚发现自己上当，我们就麻烦了。可是托雷基亚在这里布置了能量阵，我们都没有了能量，根本无法打破这些能量阵。小迪迦，你试一下迪迦召唤术，请其他的奥特曼过来帮忙。糟糕，我的能量好像不够了。我来帮助你。我也来帮助你。小朋友们一起发送小心心能量给我们，帮助我们召唤其他奥特曼来帮忙吧。
不好，小迪迦有危险，我得赶紧去救他。收到了小迪迦的求救信号，迪迦一刻也不敢停歇，他以一个跟头10万8千里的速度，仅仅3秒钟就来到了托雷基亚的基地。小迪迦被老黑，你们还好吧？有没有受伤？爸爸，我们没事，你先想办法把我们救出去吧。迪迦老弟，拖拉机体内的能量非常强大，如果等他回来，我们想跑可就晚了。你们闪到一边，我这就打破阵法，把你们救出来。由于托雷基亚吸收了大黄蜂的全部能量，光之国已经没有人是他的对手了。他接下来还会做什么坏事呢？